行，OK，来吧。然后你卸了擦干净了，是吧？像这个咱们特定完了，就是说，比如说可以修复了，是吧？把这个4个钮分开，分开完了之后，你要看去这个刹车盘，就拿眼去看，必须要是卡在这个2个砂轮大概其中间的位置。无论谁去操作，必须要养成这个习惯。你看，它要差点的话，这动这个就可以。这个大轮叫什么呀？叫这个刹车盘盘面定位轮。这个刹车您就看啊，这个金刚石砂轮跟这个刹车盘，这是法兰，不要去撞上它。这砂轮这个圆最突出的这个点要越过每一张刹车盘盘面。明白。你要是不越过去的话，你给修复的话，你会给人家修出剩一小台儿。你只要越过它，它也是平整的。你看这种就没问题，没问题。完了之后按1、2、3、4这4个手钮，咱们把它必须要紧。还有顺序啊？这我贴着标了。你看。这个是只要越过去一点就行，是吧？对，不能磕上。千万不能。砂轮你得过了这个台往里走一点，对吧？对，你这样全包上，你不能说在这儿，你这个台不摸不着吗？对，你要是说你就是到这个位置差不点的话，你也还是会给客户剩个台。所以说你要越过的同时，你要看这个砂轮这个面不能去撞这个法兰这个圆儿，这个地方很脆弱。明白。这样的这是等于刹车盘盘面定位完了之后，咱们就可以砂轮启动。完了之后，你像这个工件可以点动一下，你不乐意点动的情况下，你可以让它长期转上来。这样的转完了之后，这个地方现在你就不需要开水了，你开水的话肯定会甩到你身上，是不是？我想磨这一个面儿，我先去看，拿眼现在去观察去看到什么程度？您看啊，你快粘着了是吧？我就要慢一点了，不要猛的一下去接触到那个刹车盘面跟金刚石砂轮去接触，听着也响了是吧？你这证明接触上了。打开水泵，开始静止。这每一格是2丝，每一格是2丝，80到81是2丝，咱们人的头发也就3丝，就是说磨下去的2丝。你像那个沟槽最起码的，我这是目测的话，最起码得有2毫米。对。这个进度是多少啊？哪个？这个进度啊，你这个看啊，咱们现在水磨这一块你观察不到，你只有观察的把它水关了的情况下，你才能看到那个有火花，你看吗？你这个前期的沟台你稍微的照我这个速度，你可以说这多进点，给我进完了到这儿了，我必须要停顿，不能连续的进，就跟咱们人吃东西似的，你要咀嚼，就是这种。它响完了之后，你停顿不大会儿，它瞬间它就把它消耗掉了。这种沟槽，其实速度一点不慢。你要是老这么着顶着，老是这么连续的这么进，对金刚石砂轮寿命损伤很大。你倒起不到说它有多快的速度能把它修复完。对，就觉得它摩擦的声小了，就往里进一点。对，你要这样的，我进完了之后，它这上来了，上来完了之后，我就循序渐进的这种，随着。怎么说呢？随着刹车盘面越来光的面积越大，你进刀进给的这个量越来越小，要慢。就是摩擦面积越大了，进的要慢点。对。这2毫米得进多少？大概
这2毫米啊，这一圈儿就是占2毫米，差不多。一圈2毫米。马上都快了，到这儿了。你要是再用力过大的时候，有可能后面的电路会保护电机，瞬间就给你停了，把设备停完了之后，它这种情况下，你要不你就等着它慢慢的把这热量散完了之后，你自动再开行。还有一点就是说，在后面打开电箱盖有2个红色的按钮，就这样的，按2下，每一个按几下，它把这个热保护取消了，你再开就机了就可以了。这声音还水，水磨的声音，是不是？你要听一下，我把关了啊，我把水关了。是不是感觉声音大？给我再开水，这瞬间咱就声音就小好多。你就是说前提就是说对这个掌握的不是那么熟练的情况下，你可以说，哎，我觉着说进到差不多了，感觉这个沟槽是吧？这个刻度，听这响，把这水关上，这个往回退点儿。要记着这个刻度，说退完了之后是多少？举个例子，咱们就是说进到45吧，让它修整一下。摇到40的时候，就要慢一点，进到了让它去接触了，这心里面自己记着一下，就没必要说我在这儿的远距看着这个地方去找了，自己记一下就可以了。到40往后是吧？对，你假比说我到了这个位置，我这退回去了是我刚才我进到的是45是不？其实还在消耗呢，45没完全达到45的平面。我就是说到了开到40了之后，我这个慢慢的往里接住，去光，你看，这样的支撑它，是不是？让它等一下再开一下，因为啊，它在有水的过程中，它肯定会甩一点水。可以说把工件关一下，3轮都无所谓了。你看这个沟槽，咱们这边我将近是2毫米，我还可以一边讲解它，这样排队就可以啊。来，好嘞，咱们继续，好，再见啊。就是说你们熟练了以后，就可以说那什么了。现在这盘面，听这声音，跳来进去的，现在在磨盘面了。它那沟槽已经磨下去了，就是它突出那个2毫米的头已经磨没了，基本上有的。现在磨到盘面了。对，你听，这它这刹车盘的摆动，它这声音不是连续的。你看咱磨沟槽的时候听，老是这种连续这种声音，这点静止的时候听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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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这种声音，它这盘面不听了，刚刚在修饰上盘面。主要是禁止这个手感不能说太猛，你要断断续续的，就是说我进完了之后，我停会儿，让它消耗消耗，我再继续这样进。这操作挺简单的，慢点没事，别快了是吧？对，这是修复普通的，像传统的像这种2毫米的沟槽，正常的情况下，要是我们磨不讲解的情况下，把这工件也可以关一下。6分钟之内肯定是把它修复完了。你看这件，还没磨动呢。是啊，咱们听着断断续续的这种，不是已经磨成面了吗？磨到面了，都在这儿磨到两边。对，那它就是这一个地方，就是说就这种情况还差多少？这种情况，你就看它这种沟槽，我感觉超。这大面要全磨下，最起码还得要10道。10道。这个能摸吗？现在可以摸呀，可以摸，它凉的。就是干磨的情况下，你都可以去摸。来，我再走10道试试。先开工件。
再开水泵，对然后找到原来的那个位置，对，刚才是65，再往里走，走到75，慢慢走就差不多。到10个。对。自己这个也是去掌握这个经验去这块。这水磨的好处就是说提高了这个金刚石砂轮的寿命，因为唯独这款设备就是它的耗材。磨着大面儿，就是进的慢点。对，你随着这个盘面越来越大，这种盘面它小，它窄，就是说白了就是，所以说速度可以快一点。你随着那个有这么宽的，不超过100块的，咱们都可以修复。就是说这个盘面儿是吧？这个面儿，指的是这个面儿，你知道吗？随着这个面儿越来越宽，你进点速度就要越来越慢一点。这个修复奔驰复合款在20分钟左右修复一张，那个更要慢。慢。你体现一下，实现一下它劲头啊！将来这话的师傅们都得实现的。你就看那个那什么呀，你就听那个响习惯了。它要是亮了的情况下，这是说咱们干磨的情况下可以看出来那水线穿插。水磨的话，咱们看不到，因为它要甩个这水磨，所以要必须要关碎纸带进纸。要是这个的话，一回进多少？一回进5个？这个不是，那个根据你不一个一个进吗？一个一个。可以听声儿。对，你感觉这声音大了，那就等于较劲了。你全是说金牛师傅这块肯定都懂，它就负荷大了，负荷大了之后你要停顿了，不能带劲了，让它消耗消耗，之后你再陆续的进，循序渐进的去进。还有一点，就是说他这现在你感觉要退刀是吧？对。你刚才就是说进到打个比70是吧？到70是吧？您要是退刀的情况下，您赶出这个间隙，对，这有个间隙。就赶出这个间隙完了之后，不能瞬间把它退出去，你得也得慢慢的，是吧？对，因为这样的是吧？对呀、这样的就退完了之后，就像我刚才这种磨的之后，就不能说嘎噔家我给退回去，也不行。因为有这个地方，就是嘎噔家退回来这个地方修咱们这个盘，普通盘倒是无所谓啊。我讲的要养成这种习惯，就是说奔驰复合盘这一块，因为时间要慢，进刀速度肯定要慢，所以说你不能瞬间就退回去，因为奔驰复合盘它有一个活动量，你知道吗？磨速好还不行，对它摆动，摆动。对啊，这儿磨上了，这儿没有。再来5个。对。像这种的话，就是慢慢观察，慢慢进那个。像这种啊，快亮了的时候，是吧？你没必要太多进了，你多进了也没用啊。就是磨大面的时候会慢。对，你这6分钟可磨不完一个，这一个面都磨不完。我来给您讲解这个说这个，你待会儿我给您抄的这边这个，你看为什么我在讲的过程说的过程中，一边说我进刀速度要这么慢磨？
还有点，还有一点。还有一道。它这个是不是就不平？对，是吧？它就是摆动，就是说白了就是，它这个瓦蓝的端面跟它这个端面，它就是摆动。本来这就是这么小啊，本来里边就是这么多。这是啥？它片磨的那个。啊，我知道。是吧？你把这个削掉一点就完了。啊，这它这个盘这么薄还能吃吗？它这个我想，可是它这个应该是不能用的吧？它这个上头没有涂色吗？知道吗？这原厂的。是。有涂色。这个，像这种情况是吧？啊。就完全可以说去用了，没必要再修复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就说这个沟槽不碍事了，已经。你说这一道就没事了。对，你就说有的客户啊，咱们自己家的车，有的客户他就说有这种说你全给我修下去，我就全给你修下去。您看，它这是它的摆动，这面已经全部修复平整了，它剩这剩一个沟槽。说句老实话，要是用的情况下，要是说不知道我没看清楚它这个还剩多厚啊，它这样看不清楚。像这种沟槽剩这么多，还能多跑5000公里。也就是说，我现在用那个再去测一下爬平，也是可以是吧？你就是现在就可以说拿拿这个试一下呢。看到了吗？这表示根本就不动，可以啊，一丝这么屌，都不没有一丝一丝都不差啊，是吧？